听到，有没有听到？有听到。嗯嗯哎，有没有看我们那个教会一同那个华语堂的礼拜堂啊？主日敬拜。哦，还没有啊，有时刚间想刚想听吃饱。想听的跟伟丽一起听啊。跟我一起听。谈一下，这一谈了4点多了，感冒没完全好了。是我要多保重。什么口水？对的。啊，那你说跟陈阿姨聊些什么？跟谁啊？陈阿姨，我还没聊啊。她每个礼拜一老公去加班，那个假日班，她才会跟我聊啊。我说你可以请教她，请教他，请教他。因为你们时间一样啊。就她之前有健康检查嘛，专程从美国回来，也是很紧凑的办一些事啊。结果啥个毛病都正常，就是大肠长息肉给她割一割。大肠长息肉。哎呀，好多年了。是。嗯。很，伟丽嘞。嗯，在收拾东西啊，在休息啊。在收拾。那老妈在干嘛？你说什么？我说你在做什么？我刚刚不是在说休息吗？这一谈了2、3个钟，感冒没完全好啊。是。现在只去口口医生弄吃的。吃饱了，你要喝水。你看，我们啊，光是早晚都10几度，就觉得好冷啊。他们又要来一个寒流，是。可能会低到10度以下，好多人感冒啊。我下礼拜是零下20度。零下20度啊。对。你们有暖气啊？嗯，妈妈有暖被子。有电毯，有暖被，也有那个叫什么电暖气。是。够不够？电暖气那时候冷的那个八王级寒流啊。什么寒流？8王级就是你们美国的叫什么
极地风暴啊，极地不是，现在气候异常，我脑袋也异常了。极地漩涡啊，极地漩，气候两极啊。现在美东也是，美东啊，纽约、华盛顿州、宾州啊，暴风雪都积了18公分。这么夸张？美东美西都冷啊，你们北美也冷啊？北美洲啊，到处都冷。对呀、夏天的时候到处啊，你要回来台湾，又挑了嘛，真会挑个8月，7、8、9是热爆了，全世界都热，台湾也热。这个不是我第二个，嗯嗯，我弟妹妹只有那个时间有空啊。我在煮热水泡热茶。睡觉睡得舒服啊。哎呀，哎呀，很久没睡午觉，睡得很舒服。很久没睡觉。开水嘛，那个茶一泡一下就凉了。哎呀，有跟阿威讲说，可能是回台湾旅游，先住台中，嗯，然后台中可以往山上跑，去爬个山，然后去市区逛逛，吃个自助餐，烤肉，然后再去海边，然后看有没有机会再去台。台中啊，现在发展的不错。但是有想到你住的问题嘛？对，哦，嗯，那我想哎，那你身体检查嘞？身体检查就是去龙总咯，大医院感觉比较可靠了，因为去那小诊所怕不是很可。是台中荣总还是台北荣总啊？龙总也有台中跟台北，那个高雄也有荣总哎，高雄也有。人家台中、高雄全部都往台北跑，这个你都不了解了。我不了解为什么要玩台台北的好啊，台北医疗好啊，北？哦，所以最好的就是台北。台北是首都啊。我说哇，你从高雄、台中来，你们台中不是也有荣总？高雄他们不信任啊。高雄不信任。中南部的那个医疗没有，他们总会觉得北台湾比较好吧？是那是大毛病嘛，大毛病才往台北跑。大毛病，应该不是什么大毛病，只是痔疮。嗯，还没有啊。
阿威前几个礼拜也是知道有流行，你说什么？阿威前几个礼拜是大便有流行，嗯，其实女生比较少啦，男孩子大部分都有，有的20几、30几也是会变血啊，只是那个血红红的就比较无所谓啊，就是怕暗红色发黑呢，就是肠子有毛病了，一般都是鲜红的血，有的20几，有的30几啊，这不分年龄啊。对对对啊，你记不记得你刚到美国也是会便血？后来我不是买那个正气消脂丸给你吃啊？哦，对，肾肌小脂啊，正气消脂丸啊，然后呢，后来后来我买太多了，我买了1罐，我们一年都吃不完，我还记得，因为就摆在这个柜子啊，所以我记得那个名称。就治疗痔疮的药膏啊，吃的药啊，内服的也很多，一上网络一查，什么都有。都有。你不要尽量有正面想法啦，不要想到大肠癌了。那台湾一罐正气消脂丸多少钱？你正气消脂丸有药丸啊，有什么？你说干嘛？正气消脂丸干嘛？一罐多少钱台币？我那么的10几年没买，我哪知道？这个阿威这个时候一查就知道了。我改天我到药房去买啊，我去问啊。没关系哦。那个时候10几年没买了吧？那个时候你不是说你会便血吗？对你说你可能火气大，上火。那个时候你都是3更半夜不睡觉啊，到美国工作压力大，记不记得？记得。嗯，那个我不知道，那个不是很贵啦。除了正气消脂丸还有很多，因为你要确定就是说，你只要你那个是鲜血，就不要怕，不要怕，哈，那个可能就是不管是内痔外痔啊，碰到它就会喷血，还有分内痔外痔，我是不懂啦。哦，看一下有没有你现在在 Google 是吧？在亚马逊购物。啊，妈妈买台湾寄过去也方便啊。嗯嗯，美国亚马逊是吗？亚马逊购物台啊，对哦。这个就是要台湾的正气消脂丸。台湾。这个你说多少钱还是什么？最主要就是你现在比较少吃肉了嘛，啊，排便，哎，最近有没有比较正常啊？有啊，最近都比较正常。嗯，啊，多喝水，多吃纤维植物，然后便便不能太用力，不要蹲马桶蹲太久，没病都是蹲出毛病了。嗯，我再多烧一点水，这样就比较不烫了。
政治小组。美国好像有没有到少吃多运动啊？跑步机有没有跑一跑啊？没有。哎，你们美国大选什么时候？不知道，我哦，嗯，台湾大选什么时候？我们是下个礼拜啊，下礼拜6、13号啊。美国什么时候？等我一下哈。你们也是今年啊？也是今年。美国大选是今年10月5号，星期二。哦，也很快，10月份啊。11月。11月。到1年，不到1年。干嘛？你要来选啊？给你选，你想选谁啊？川普。哎，听你讲话真的很吃力。我耳朵有。等我一下啊。我都妈的。听到你啼啼口口。啼啼口口。什么12点？我就听你讲话都听不清楚啊。等我一下。好。OK。这样我听得清楚吗？你在厨房忙啊？我说你，这样你听不听得清楚啊？哎，我真的听不到你讲什么。这个听不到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的音量开到最大了。喂，测试听不听得到？你在测试怎么你今天讲话有气没力的？现在听得到了。清楚吗？清不清楚？清楚啊。清楚哈。清楚就好。美国大选11月5号。听不清楚。美国国庆日10月1号。国庆日。一眨眼啊！2013、2014、
现在就2024了。啊，今年度假就当，不管是你们到日本到哪，就是你跟伟丽结婚10周年了。哎，我有传那个阿威的那个跟阿威聊天讲话的，你有没有看见啊？跟阿威聊什么？聊这次旅游去台中的事情，聊了差不多快1个小时的，我传给你听啊，在 Line 那边。嗯，有空听一听。在台中，台中现在发展很好啊，往山里跑，往海边。台中你的印象，你以前在乌七港那边当兵啊？清泉岗。清泉岗，清泉岗，乌七港是吃海产，全台湾都有渔港。大舅小舅最近好不好？大舅舅小舅舅最近怎么样啊？大舅舅没，就是讲那个叫你不要理那个郭志杰啊，我不知道他跟郭志杰他们什么纠结啦。以前呢，郭志成、郭志航，以前2个兄弟都是他干儿子，现在妈的反目成仇了。从小看着他长大，干爹干爹的叫，怎么现在变这样？我也不晓得。是郭志啊，小舅有一天我睡觉了，他打电话来，我已经睡觉了，我问他什么事，没事。然后第2天我问他说没什么事，那2个都神经了。神经了。我睡觉要打电话，我说要么就吃中饭或者吃晚饭，那个时候一定清醒啊。他们又不清不楚。也不知道他们。哎呀，其实都各过各的生活。妈妈这个月20号，也要到新竹高中同学聚餐。这么好。我高中毕业都40几年了，快50年了。那么快。就有一个同学嘛，从加拿大回来，他嫁到加拿大，有回台湾，我们都会聚一聚啊，吃个饭啊。真是托这个福。今天还是有太阳这次没有邀约老师啦，就是到那个建工路，我可能会去看看老太婆。建中路就清华大学对面嘛。那老太婆还健康。陆阿姨。陆阿姨现在毛病一堆。那个陆北北。而且戒烟戒了，毛病一堆，她肾脏也不好。那陆北。还有陆北北啊，陆北北还好啊。我就是陆北北，陆阿姨
就跟芊芊啊，对。他们好像住地下室，然后不是，住地下室。不是啊，他们买下来整栋嘛。对啊，买下来整栋。不，1楼还2楼？1楼跟地下室是店面呢，他们住2楼。哎，只能说各忙各的生活了。地下室住店。喝热茶比较舒服了。下个礼拜3，到巴德生态公园去半日游，然后去杨梅吃客家菜。下个礼拜30号，我们新眼观读经班的。今天，什么去啊？我真的听起来很吃力耶。你刚刚说什么啊？